的民谣，它可以说是就是在日本非常久的一个传统的民谣。好，再来呢，再来是第二首是 Donna Donna， 它是一首犹太的歌曲哦。这个曲子当中形容有一只小牛被卖掉了，然后他离开家，还有离开了他的妈妈的悲伤。那其实这首曲子呢，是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中暗喻那个犹太人被欺凌的一个心境，就是那个悲伤的感觉，离开家远离家庭的那种感觉。这是多想说哪？现在我们请这个监狱小朋友来表演。
张，不紧张，一点都不需要紧张哦。好，好，来，下一个是景观。